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罗冠南。那我们现在时间是2023年的8月19号下午21点20分哦。那我们今天要来讨论的是房地产价格为什么是未来几年经济最大的风险？那这个事情，我想各位应该知道，就是说最近中国的那个碧桂园跟恒大，基本上算是他们市值前两大的房地产企业啊。OK，那当然恒大是前几年出问题之后，后来股票就暂停交易，所以基本上，但在这个出事情之前，其实恒大基本上是中国第一大的房地产公司哦。那碧桂园是第二大，那当然恒大这前几年暂停交易之后，碧桂园现在就第一大这样子哦。所以基本上这是一个算是蛮严重的问题哦。那当然除了中国房地产之外，或者说其实美国房地产其实也有过度高估的嫌疑。那我们今天会来讲解一下这个议题。OK，那房价其实不是涨跌，不是说只有你买不买得起房子这种议题而已，其实它有很多影响很大的问题。OK，好，那在正式开始之前，还是麻烦按赞跟订阅分享我的频道哦。那谢谢各位。那我还是要再讲一下哦。那我左上角这一本原物料书哦，基本上来讲，原物料这一本书基本上来讲，我们是已经绝版，但是其实是还可以再购买。那我个人因为我这边还有一些库存，所以其实还是可以购买哦。那我们如果说你有兴趣购买的话，我们影片下方的那个资讯栏会给各位会放链接在那边这样子，谢谢各位。OK，好，那我们正式开始内容。好，那中国的房价已经暴跌，这我想各位应该知道。哦，那美国有岌岌可危。那我先讲一下中国。中国在过去数十年，它其实都是以一个很单一的模式。那当然过去是非常有效，就是说它以大量的债务来拉动经济。什么意思呢？就是政府砸钱呢，然后也鼓励民间企业借贷之后，也就是基本上就是他们叫铁公鸡啊，铁路、公路跟基础建设。那做这些基本上要投入大量的债，就是要大量借贷。但是因为过去中国在2013、14年，它的经济成长速率相对是快的，相对是高的，所以基本上等于就是说，你借钱的时候呢，基本上你很容易就把你的借的钱还回去，所以银行也很愿意贷款给你。那这样形成一个良性循环之后，就变成一直放款，一直放款投资，那获利回来之后又放款又投资，这样它其实变成一个经济的正向循环。但是这个问题也基本上在中国在2014、15之后，它的经济其实速率开始比较明显的下滑之后，注意哦，如果你去看中国 GDP 哦，你中国 GDP 成长其实不是这几年才开始大幅下滑，这必须要有一些这个概念。OK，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中国的 GDP 成长，这个网站它里面有，其实我把图放大给各位看一下。各位发觉说，其实哦，中国 GDP 其实在这个2007这个地方有到15%的高峰之后，其实它虽然08年之后反弹，其他的幅度大概也之后就越反弹越低啊。所以那这一次这个特别高，这个是因为新冠疫情造成的低基期的关系，就是说2020年它发生了一个比较严重的经济衰退，经济下滑之后，它其实上半年，所以它后来之后就是所谓人家说蹲的低跳得高嘛。所以，但其实你如果取一个比较平滑的移动平均线来看的话，其实它的整体经济成长速率还是在大幅下滑。所以基本上来讲，我就是说，中国这个问题，它现在其实以前你借钱，银行愿意借你，哦，那你借了之后，其实很快就可以投资一个东西，可以立刻有收入，立刻去偿还。哦，所以但是问题是你现在没办法实施这个模式之下，就会造成你的债务对 GDP 的比例大幅高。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这个是我们看到的那个中国的政府的债务对 GDP 的比例，就是说它的分子是政府债务总哦，那下方是中国总 GDP，那这个地方各位可以看出来哦，基本上其实它在
10年前后这几年，大概1011、12这几年，其实它大致上来讲，它的债务对 GDP 的比例，虽然说从08年这边有跳一个上来，但是这几年大致上是平。但是到了2010、11、12、13呢，大概13、14之后，它其实开始大幅度的上冲。你看，它本来从30几趴，其实这大概不到10年的时间内，它10年左右的时间，它其实已经上升了1倍以上了。所以其实这是很可怕的。那这个也就是说，基本上它本身它的偿债能力其实是越来越低哦，它的债务放的速度是比它 GDP 增长速度要快。这个比例有一点，各位可以想象成，就是说你去拿你的债务对你的收入的比例啦。比如说你现在负债，假如我随便讲，比如说你现在负债100万，那你年收入假设是10万的话，那你债务对 GDP 比例就200。那假设但是过几年你又不小心你可能就去我随便讲，比如说你赌博输了又欠钱什么，你变成欠200万，但是问题是你的收入变成只有30万，类似你的收入可能还是50万，但是你的比例增加，或者说你收入50万变60万，但是你债务是100万变200万，所以这个地方就变成说，其实它债务对 GDP 的比例是衡量一个国家它还债能力一个很重要的。那这个我们可以看中国是越来越恶。OK，那美国基本上来讲美国在2022之前，它其实也是大规模实施 QE 跟维持零利率的政策，甚至有所以这时候基本上房价跟股价一起飙涨。但是2022年开始升息之后，它房价的它房价其实越来越有可能下。其实各位可能忘记了，就是说2008那一波是怎么造成？其实2008那一波是油价暴涨之后，美国升息，那升息之后，后来房价就崩盘，我就引起整个金融风暴。那为什么房价崩盘会引起金融风暴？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说。那如果美国房价周期，其实平均我们这边的周期，就是这个顶部到下一个顶部，或者是这个底部到下一个底部，大概平均是18年。那我必须强调一下，就是说这个是国外的经济学者他研究，那其实世界各国他研究出来大概也是18年左右的周期，没有错所以并不是说台湾或是说中国就不适用。那上市房价的顶部是在2006，所以其实这2年呢，其实房价应该也要开始下跌。你2008、06加上18年，大概来讲就是2024嘛。那因为其实房地产这个周期，它本身并不是很规律，刚好18年，它有时候是12、13年就会见顶，那有时候拖到可能23、24年，其实就是说它的周期差异性很大了。所以你不能说就是好像明年才会开始发生问题，还有你要4、5个月可以玩这样，股市可以搞这样。其实我非常不认同这样的讲。OK，好，那在过来基本上房地产为什么它是影响它的暴跌为什么会影响金融市场跟实体经济最严重？这个基本上第一个我们要先确认一个事实是，到底是房价暴跌，比如说你同样跌30%，跟股市同样跌30%，到底哪一个对经济影响比较大？实际上经济学家已经确认过，是房价的影响是比较大，房价影响是比较大的。OK，那个关于房价这个东西，我会建议各位去看一下这一本，我说是景气为什么会循环。那这一本基本上老实讲，它有一点难。说真的，我这样讲真的，如果你没有上过我课，或是你具备一定的宏观经济素养，哇，我觉得这一本书你可能看的会不是很懂，但是你有去看就一定有帮助吧。不过这一本的问题是它目前已经绝版，所以基本上你可能只能跟图书馆借用这样子。OK，不过我真的蛮推荐各位去看一下这一本。那它里面有一个章节嘞，叫做它里面我看一下，它这有没有写它的章节？它里面有一个章节是写说，那个它就叫房地产，然后冒号所有循环之母。你就知道其实房地产是很重要的一个循环东西，一个经济体的一个部分。OK，那这一部分基本上来讲，它里面有引述非常多的论文研究显示说，其实房价的崩盘是股价崩盘对经济影响更大。那这个原因是为什么？这个是因为房地产崩盘是具有传染性。为什么？因为各位要知道，其实房地产它是一个大量借贷的一个行业。那银行跟银行之间，其实它彼此之间其实也会大量互相的借贷。所以基本上呢，如果说你房价崩盘的话，让一间银行可能接近倒闭或是要倒闭的话，它可能要影响跟它有交易往来的、有资金往来的一些银行。那这样一传来出去，其实它影响就非常大。比如说2008年就是最明显的，就是说，其实2008年它
它就是其2006房价开始跌之后，跌到07年下半年，那就引起很多银行体系出了问题，出了问题之后又互相传染，因为银行跟银行彼此之间都会互相借调资金嘛，那结果最后就导致2008整个全部爆炸。OK，那所以这几年台湾的银行对中国的风险比例其实有降低了不少。OK，但是我还是仍然建议撤出所有的金融股跟中国相关投资。那中国相关投资其实大概最明显的就是你字面上有中国的，比如说什么中国基金啊，什么相关的啊，ETF 那些东西。我说真的，你说老实，我真的已经被套牢怎么办？我真的建议就是只能止损，没有办法，因为至少我可以跟各位讲说，至少未来2、3年之内，中国相关这些投资是看不到见迹象。我大概这个样子。那台湾的金融股嘞，有一档请各位特别注意一下我这边有写OK，那我最近看到这个新闻，我实在是吓一跳。他这个中信金的董事长居然说啊，这个没有关系，什么他还要增加风险比例啊，什么什么，他说他也要加码之类的，他这边有讲，对啊，所以基本上我个人认为说，基本上来讲，如果你有投资这一间的话，你自己自求多。OK，好，那我会建议，其实不只是这一间呐，我就说，因为各位知道，全世界其实跟中国贸易往来最紧密的国家，其实就是台湾。那所以基本上这种状况之下呢，我会建议说，如果你这种纯金融，你还想继续存的话，我只能劝你，最好是趁现在可能，虽然最近有跌，但是以后可能会跌更多，我还是劝你卖掉。OK，因为至少短期之内，我觉得短期可能2、3年之内你看不到这个东西好转的现象。OK，那再过来，如果未来2年之内可能会爆发金融危机，为什么？我们刚刚稍本你有说过，说美国它这个房价顶部其实应该是，我个人认为应该是去年底、今年初已经有过，应该不用等到2024已经有过，所以这个可能性各位真的要注意一下然后主因就是房价暴跌，那目前股市的本益比还是很高了，还是很高。OK，好，那这个关于股市本益比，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资料。各位可以去打一下这个 Blue Focus 这个网站，这个网址我会附在下面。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其实这个它是一个叫习热教授算的本益比。那至于什么是本益比，我就不解释了，因为时间关系。那大致上来讲，就是说这个指数越高，代表股市被高估的越严重。那各位可以看出来，这个指标它的优点是它其实从1871年以来，也就是说大概距离现在已经140、50年的时间了其实各位可以看出来像其实你的本益比超过这个数字，它这边有2个虚线，其实就已经是非常高因为这个要超过一个标准差以上。那基本上你可以发觉说其实基本上现在这个本益比是处在一个也是严重超过一个标准差以上的状态所以虽然说其实这1、2年股市有修正的，当然今年上半年也是有上涨基本上我个人觉得是这要非常小心。那其实你真正的买点应该都是这个本益比都是已经跌到个位数的时候，它才会出现这些东西，它才出现你非常长期的买点。比如说上一次是什么时候？上一次是1982，那再过来这一次，你如果买到也不错，但是这一次虽然没有到个位数，但是也至少到15倍以下。所以你现在在30倍以下，其实这个本益比还是非常高，还是非常的高。OK，好，那我们再过来。那虽然说，那你说老师，那近期全球股市不是也有跌？对，但是这个跌基本上其实跟中国的那个房地产相关因素的影响不大因为其实你可以看，其实中国房地产出来的那几天，其实亚洲股市其实它的跌幅并没有说比其他几天特别大因为这个事情其实说真的，前几年恒大那个事情，其实应该大家也都有预期。那现在怕的是说，它又有更多的，甚至是国营的房地产公司都倒，哇，那这个问题就真的很严重问题真的很严重。那最近股市下跌，主要是因为美国经济数据比预期所以又引发说大家说可能认为美国今年可能还在升息。虽然说我认为美国今年应该是不会再升息，应该是不会再升息。那所以其实现在不止房价有泡沫，股市的泡沫也很严重。我们各位可以看出来，其实刚刚这个
这个图我们各位也知道说，其实它现在这个比例其实超过历史上大概应该90%的时间，我觉得不为过。因为上次这么高，其实各位忘记什么时候是2000年网络科技泡沫那个事，那一次股市台股也是从11000崩跌到大概2000点左右，这个是很可怕的，这个是很可怕的。所以基本上这个也是一个东西。那我最后给各位看一下这一篇我自己个人的 FB 有一篇文章，就是说我这一篇文章的意思是什么？最近恒大这个事情，我想各位知道。那我们刚好有2个邻国都发生严重的房地产泡沫爆炸，第一个就是日本，我这个讲就是日本的房价到现在还没有恢复1990年的价格，可能还剩不到一半。然后一个是刚爆炸几年，而且未来持续对我们产生很大的影响。那你想想看哦，日本跟中国，它这么全世界第2跟第3大的经济体，其实它都出了这么大的问题。那你说台湾的房价不会跌？我说真的，你如果还相信说台湾房价会长期上涨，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我不知道该怎么说，就是说你可能完全都没有看到台湾人很喜欢去日本，有些人也喜欢去中国玩，但是其实你都没有真的学到这些国家他们身上的教训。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录到这边为止，谢谢各位。